下个月就是七夕情人节，而今年的台北市大稻埕烟火秀不受疫情影响，8月22号照常举办，请到情歌天后万芳，还有金曲歌后艾怡良来献唱。这回主题定调“爱没有距离”，就是希望在后疫情时代，民众可以踏出家门，来一场甜蜜的约会。而至于烟火的规模、释放的长度，北市府先保密，要大家拭目以待。璀璨烟火点亮夜空，搭配音乐在空中绽放。1年1度的大稻埕烟火秀即将登场，还有好歌可以欣赏。情歌天后万芳小露一手现场飙唱，为了迎接七夕情人节到来，除了精彩的烟火可以看，当然还要听好歌。除了知名歌手万芳，金曲歌后艾怡良，新生代实力派唱将吴文芳也都将轮番献唱。真的有很多歌，所以欢迎大家来点歌，告诉我在情人节那天你想要听到什么歌？是疗伤的歌，还是甜蜜的歌？演唱曲目任你点，就是要让大家听得尽兴。不受疫情影响，七夕烟火节照办。为了带动观光，只要在大稻埕商圈消费满500，还送口罩套，就是要让民众买得开心也安心。在活动期间，我们还是鼓励大家做好防疫的工作，维持这个相关社交距离。但是，我想用爱来串起这一切，希望大家在当天都可以快乐的来享受这样子一个美好的夜晚。不过，今年烟火秀时间有多长，有什么样的亮点？观传局先